再见。打开最佳三十秒，认识世界美与小。大家好，我是 Jessica Mellon， 我想同大家分享美国文化，可能大家未听过噶啦。第一个咧就系 TikTok。咁 TikTok 咧系啲咩咧？就系讲咧就唔该晒呢一位来自美国嘅朋友关允之。如果大家都想知道形容人哋系病咗嘅狗系好定系唔好嘅咧，记得留意收听。逢星期六晚九点，香港电台第二台打开世界。RTHK Chart 由二十数到一，严选每周入围最值得认真听证、用心留意嘅音乐作品。直至两点，中文歌曲龙虎榜为你曝光嘅。